LG 乐钢新推出的抗强风不锈钢骏马真的好美哦，既豪华又气派。骏马一直是一间公司的门面，大型不锈钢骏马不止整体感更显高贵霸气，大面积广告范围更能清楚传达标语形象等宣传意念。几次台风过后，越来越多客户改选购抗强风不锈钢骏马了。除了市售最重15公斤不锈钢整体材质外，其低重心三角底座设计能有效抵御风的吹袭，整体更是采用不锈钢304材质，在户外苛刻的风雨环境下不生锈不退闪，简单的清洁擦拭就能长保如新。比起传统骏马会生锈退闪来说，更是耐用好几倍使用寿命。现在更有专业美编团队协助排版设计，只要将您的图